教学论坛啊，待会请各位哈、啊、有到的同学还是一样先签个到哈、啊，然后每一次上课的影片呢，我会把它贴到论坛里面。那论坛里面的话呢，包含就是今天的话是第三次上课了哈、啊。那我们来看一下上个礼拜的重点。那上个礼拜呢，主要是还是针对那个文字与资料函数的进阶哈、啊，所以我们有举了包含 VBA。那 VBA 部分的话呢，哈、啊，其实就难度比较高一些了。所以呢，如何做 VBA 的这个撰写啊，这个我想有一个固定的流程啊，这个固定流程一定要熟悉啊，因为如果你不熟悉的话，以后你要写 VBA 那就会是一个很大的问题。好、啊，然后呢，其包含特别注意哦、啊，那个 Excel VBA 那也尽量的话可以把它固定下来啦，开发人员哈、啊、Visual Basic， 那以后如果要写任何的 VBA 程式的话，当然我建议你可以把它浮在上面啊，因为你可以左右移动它。然后按滑鼠右键有个插入模组，那模组里面呢再增加很多个 sub 哈，那实际上就是我们 VBA 的撰写的步骤哈。那这个部分呢，请各位务必要把它这个熟悉啦哈。OK， 那我 OK 哈，所以第一个部分的话就是上个礼拜的重点，然后其他的话还有就是说加入回圈哈。那这个回圈部分的话呢，哈，其实就是重复做啦，也就是说，其实 Excel 里面无论是 Excel 也好，或者是其他的这个资料处理都一样哦。就是说，你资料量如果很大的话，你希望呢，这个电脑要帮你怎么跑，那基本上就会有所谓的回圈重复做哈、哦。那 Excel 本身有提供所回圈类似的功能，就是所谓的阵列啦哈、哦。阵列的话，就是大量去做那个运算的话，那会用阵列。那阵列的话呢，在公式里面哈、哦，它的表现方式 Ctrl Shift 加 Enter 哦，啊，外面就是加一个大括弧，哦，啊，其实就有同学就试着做那个我们的练习题103那个哈、哦，区那个103这个是把中文、英文数字做分别处理的时候哈、哦，那其实就会用到，当然如果你用 Excel 里面的公式哈、哦，也就会用到阵列。不过特别注意啊、哦，这个其一般当然你可以用阵列，不过哈、哦、阵列的话其实就是 Ctrl Shift 加 Enter， 那在公式里面就会加一个大括弧在外面，那这个大括弧不是自己打的，你必须在公式里面按 Ctrl Shift 加 Enter。不过、哦、我不太建议你用那个 Excel 里面的阵列，因为其实真的很麻烦，而且很容易出错，错了之后呢，你也不知道哪里错，所以以后如果遇到像需要做重复处理啦，我反而建议你用 VBA， 哦，相对起来呢，会相对比较简单一些些。那这个103之所以哦，我现在没有特别要讲啦，主要原因是因为实在太复杂了。OK， 那有同学回去有试做啦，那当然你会发现哦，这个要处理的问题是还蛮多的。主要最麻烦的地方、哦、大概包含几项。第一个就是因为这边有很多字，有几个字不知道，也就是你要重复处理的次数不知道。那用阵列的话怎么办？阵列反正你就多跑几次，但是如果你用 VBA 里面的回圈的话，那你可以知道说要跑几次、哦、然后分别把、英文、中文数字分别分开来。当然你可以算次数，算几个也可以把它分开来。那当有兴趣的同学可以先试做看看了，那因为这个难度比较高，所以这个后续我们如果有后面有时间的话可以再来看。然后其他的话还105 102其实也可以试着做做看。那另外的话还有一题啦，就是如果各位有对那个开放资料，就是对一些大数据分析资料有兴趣的话，不妨你可以用那个台北市的住宅窃盗点位这个当范例。那这个范例的话呢，基本上跟我那个105、啊、也蛮类似的。也就是说呢，你可以第一个、啊、我是拿一个活的资料，从哪边去抓呢？从台北市政府的那个开放资料里面去抓。抓什么呢？抓这个住宅窃盗点位资料。那里面的话，这边有个下载，可以让你下载一个资料。这个资料就是一个 CSV， 那 CSV 如果你把它直接打开的话，它会用 Excel 直接打开。OK， 那像这个地方的话，假如说我今天希望能够做出一个结果，这个结果部分的话，你们可以参考云端白板，就是希望知道说这个区，这个台北市哪一区的窃盗案件最多，所以希望做出一个报表，
然后一个图表显示。那图表的话呢，最多如果假设希望显示数量多寡，其实用那个原型图来表示是最清楚的。哎，那如果说我想要做到这件事情的话，其实该怎么做？哦，这个地方的话呢，就会需要用到我们上个礼拜用到的，包含什么呢 ？Find， 包含什么呢？用 Mid， 包含 If Where， 其实都会用上。哦、OK。所以这个部分的话留给各位自己有时间 做个练习了。那另外可以把 哪一个区块可以把它搬出来，另外的话哪一条路上切到按键最多 OK、还有其他像交叉分析比对，其实这个如果用枢纽分析表来做是还蛮快的、比如说呢，因为呢我们需要知道哪一区，所以你可以看到这边的资料它提供给我们总共有几个栏位、A 到 E 五个栏位，那里面的话呢、我们主要分析的部分、有两个重点，但是它提供的这个资料里面并没提供包含哪一区的切到按键最多，那你会发现、区这个讯息、它有提供，但是提供在哪里呢？提供是在地址里面，所以势必的话呢，我们需要哪一区的话，势必必须把这个资料独立出来，有点像是把地址依然的地点资料呢里面的区搬出来。所以呢，我前面讲过了，如果你要做那个报表的话，或者其实就枢纽分析表的话，假如说你要分析什么样的哪一类型的资料，那你必须要先产生，比如说你没有区，所以你第一个你先必须要先什么，先产生区。那第二个的话呢，还有第二个讯息需要知道哪一条路 ？OK， 其实哪一条路的切到按键最多？所以主要，那可是路之外的话呢，可能你要分析，其实它除了路之外，还有小一点的叫街，那更大一点的叫道，像市民大道，所以其实它可能会有几种，除了路之外还有街，可能还有道。OK， 路街道好了。那也就是说呢，如果你要做报表，做或者把资料倒到枢纽分析表分析的话，第一件事情你需要产生两个栏位的资料，也就是如果没有这两个栏位的资料，那你后面的要做的事情基本上是做不到的。可是问题要怎么样把区独立出来其实前面讲过，区刚好在所以区还比较简单，因为区刚好是台北市里面你会发现刚好区都是三个字，而且刚好它的位置就会是在第四个字到第六个字，所以其实如果区相对比较简单，插入函数里面的话，其实你可以用 mid 函数。mid 呢，那你可以把第一个他问你说，你的资料，你的文字在哪里？第二个从第几个字？刚好是第四个字，所以就输入四 star number 就是第四个字。那要取几个字？刚好文山区、信义区，这刚好三个字，所以输入三。好，那你会发现我如果给三的话，它得到的结果呢，那就会刚好是哪一区所以底下，也就是说，如果你有区的话了第一个了我们如果要知道哪一区它的那个这个比例最高，就是杀分窃案的比例最高的话，那其实就可以直接插入那个什么枢纽分析表了。那其实就可以马上统计出来，因为假设插入这个范围给他，我们路先不做的话，那你会发现把那个第一个把区的讯息拉到列，再把区的讯息拉到值，那因为拉过来的资料呢并不是数字啦，所以它会算几个，也就是这个里面的话哪一区最多的话帮你自动帮你统计出来，也就是说里面假如是信义区就加一文山区加一，新义区加，一直帮你加加加，这个地方就加出来。那最后如果你要排序的话，比如说我希望治安最差的，我希望把它列在前面的话，那你可以再用资料里面排序。那排序里面有个 Z 到 A， 就是高的到低的 ，Z 到 A 按一下，这样的话就是看得出来。最差的就中山区，再来其次就是士林区 ，OK， 好，那在万华区。那如果说要把它画成那个圆形图，那就很简单，直接怎么样？再利用什么枢纽分析表这边就会有一个枢纽分析图，然后直接找到什么圆形图，就可以马上把这个圆形图给绘制出来，按确定就好了。
哦啊，上面的话，当然你可以再把这个标题改一下哦，这个叫什么？各区这个什么窃盗案件统计表 ，OK 哈、哦。那当然，最后如果要让它清楚一点的话，哈、哦，没错，各区啊，这个打一下哈，各区这个窃盗好、哦、统计好了，统计表，哦住宅好了 ，OK 好、哦，然后再来的话就是。把这上面因为原型看不出哪一区嘛，那我建议各位哈，直接在这上面点一下，再按右键，它这边有一个叫新增这个资料标签的部分，那我们就直接怎么样，直接新增这个资料标签，它就帮我把资料标签加上去。另外，如果说你要更简单一点哦，直接按右键哦，这边有一个新增标签，如果新的版本有一个叫新增图说文字，好、哦，这个可能会更简单，它甚至帮你把哪一区好，然后它百分比直接就出来。不过刚刚这个版本呢、哦、如果是旧的版本可能没有、哦、这个可能要稍微注意一下、哦、然后呢最后甚至你可以把这个中山区把它往外推，往外推强调它，那怎么把它往外推，你可以点它一下，再点一下是选整个圆形，再点一下中山区就是表示我要选这一块，然后再往外推 OK 就可以知道哦，中山区的窃盗啊，这个位置可以再往上挪一下 ，OK， 这个标题可能重叠到了 ，OK 哈、哦，那这样的话呢，我们就可以很清楚知道哦，中山区治安最差，哦，把它凸显出来。也就是说哈、哦，如果我今天呢用区来统计哪一个区的这个比例最高的话，那其实用这个方法就很快就可以做完。但是啊、哦，下一个比较难，哪一个比较难？就路窃盗。哦，这个路街道哈、哦，它比较麻烦的地方就是说，它的位置哈、哦，哎，刚好可能就是在区的后面，但是问题是区的后面呢，可能像这个有里，再来就街 ，OK 哈、哦，那下面这个的话呢是什么？哎，下面也有里，再来就街 ，OK， 然后有些的话是直接的嘛，有区，然后就一条路，然后呢这个的话是还有甚至有些是甚至是还有零。哦、所以有的有区，有的有里，然后再来就零，再来就路，然后有的是路，又是街，又是道、哦、所以其实这个逻辑非常麻烦。假如说我今天希望把这个资料、哦、像这个就是万宁街搬到这边来，然后这个的话就忠孝东路、哦、OK， 假设忠孝东路就把它拉到这边来，甚至新生北路拉到这边来，当然这个地方呢就不能用人工的方法来做。可是问题啊、哦，如果你不用人工来做的话、哦，那就需要做很多逻辑判断。所以这个地方最难的、哦、就是如何帮我们把这边的大量逻辑判断、哦、把它想出来，然后把路街道的这个讯息搬到这边来，这个是蛮困难的。那当然，如果你能够做完这一件事情，路街道做完的话，那基本上、哦、我们就可以把这个统计表给做出来、哦、最后，其实我们是希望能够做到的结果、哦也有点像底下这边，好，其实这个有一个，我有做出一个完成的哈，比如像哪一条路啊，哪一条路啊，甚至我如果不要全部路，因为路太多条了，我希望前十个的话，哎，那而且用所谓的直条图啊，帮我呈现出来的话，那该怎么做啊？请各位先试试看哈，把那个上个礼拜的这个部分呢，稍微再先复习一下。好，上礼拜我们是在。教学论坛里面、哦、包含就是这一些啦。那另外呢我们延伸出来、哦、所以是在请各位找一下、哦、在云端白板里面的第一个单元里面的话就会有一个延伸的一个叫做台北市的住宅窃盗资讯。那里面我是直接去找什么找这边的、哦、那个台北市的资料大平台里面、啊、当然如果你不想要找住宅窃盗啦、哦、其实你只要找它里面其实是可以 Google 首页里面其实、哦、你可以用搜寻的，你窃盗的话当然不是只有住宅之外的话、哦、你会发现它里面还有一大堆、哦、包含什么呢，你看我输入住宅它就会一堆脚踏车、哦、汽车机车等等的，还有什么抢夺的等等的、哦、OK， 所以呢同理可证、哦、你可以利用同样的方法
假设你希望分析台北市的相关的某部分资料，哎，它哎的一个比例或者是说它的数量的话，那其实最简单的方法啊，就是类似像这样的模式。第一个，先找到住宅窃盗啊，假设我们是要找住宅，然后第二个的话呢，点击它之后下载这个资料，下载的话呢，哈，直接点选这边。那它的资料呢，哈，它会告诉你说你这个资料是什么形态了，哈。我是建议，如果你要练习的话，你可以找那个 CSV 的格式，好，因为 CSV 的话呢，直接可以用 Excel 开起来。那其他格式的资料，可能又要用其他的方法去完成。OK 哈，所以请各位先试试看吧，哈。那今天的话呢，哈，我们就是先延伸出来啊，举这个例子，然后先把区部分先做出来，好。然后再想想看，最难的地方就是路街道哦，最大的魔王就是这个，就是如何把那个路街道哈、哦、这边的栏位把它产生，好、哦，这是最难的。OK， 好、哦，试一下哦。